卫福部拍算伫咧今年推出病院医生部分加班费会当有免税的优待。不过，医生经营者表示讲，要求医生上下班拢爱顿卡，初期是真歹适应的，可能就要有 SOP。另外，也医生指出讲，这住院医师所得税率真悬，是造成医师离开大病院、家己要开诊所的主要原因。 大病院的医生轮班值班，工时长加上收操劳，让一大堆人拢离职。根据急诊医学会的统计，2025年到5月已经有60个医师离开现职。医界老人大作战，卫福部建议推行病院医师加班费适用免税，但初期按怎落实是难题。规定医师打卡以后才能够有减税。紧急抢救病人以后，如果忘记打卡的话，那就不予认列。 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势必会造成医师的反弹。第一所病院的经营者提醒讲，初期医师是普遍袂惯势，也是手头的任务真紧急，有可能会袂记得签到。制度化建立了后，是需要一段适应期。根据了解，目前的共识是医师的加班费以逐个月总工时50%做上限，拢是免税，包括无适用劳基法的主治医师、大院医师，甚至每年报税适用。 那包含可能仅惠及特定的医师，而护理人力同样也面临这样的一个困境，再加上它可能会产生高薪低报风险，政府应该先针对大众对于公平的疑虑来释疑。不过，亲像台大研医中心分院的院长杨志新，真正就点出医师的税率差距真大，嘛是医师想要离开的原因。举例来讲，院长登记病院的医师所得税有可能互扣除到上悬40%，不过开业的医师因为有更较侪成本扣除比例，同款收入之下，互扣的所得税是大幅降低。医院给付给个别医师的时候，已经把刚刚讲的行政成本都已经扣除掉了。那在诊所这一端，是用刚刚讲的费用率的方式扣掉应付的成本了。所以其实如果要精算，我个人认为。 差异其实不大。针对医师减税的议题，卫福部处长林正义表示讲，医师因为业务的特殊性，目前希望和赋税署来沟通，定义医师会当看作加班的出勤状态，才会当比照劳基法加班费免扣所得税。记者综合报道。